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拼这两艘帆船。开始。哇哦！啊的天，还需要钉子啊！这个又拉啦，第二个粘这个啊，要缠这个线呢。拉。感觉好像挺复杂的呀哦，还要钉这个钉子的。那扭它不就可以能扭进去了？然后待会儿还要把这个围这个线，然后把这个船帆给支起来。你们看，这是我的船，比我哥哥的还要复杂。你看，有这么多的帆要撑上去，但是你的线没比我复杂。我看你的成品是这样子的，然后乐乐的成品是这样子的。你会绕线吗？我感觉你好像不会。那你怎么把它这个线全部是缠到这里来了？对，孔它没有弄出来。哦，就是这个孔和这个。我现在开始穿线了，我看看线大致，然后这个又要绕回来。你要先看，你先研究一下它是怎么绕。对啊，你按照它的说明书来绕。这个还要上胶水，你看还要上胶水，插进去的。这是我们上次做了好久的船，现在我们必须把它完工。现在我们先给它上色。底下是蓝色呀。好难做人的格本，没成，感觉根本就粘不上去啊！这个纸太软了。不是在那里涂胶水嘞，不是在布上涂胶水的，这样子稳不了啦，稳不了了，不是这样子弄的啦。这个白纸就是有点丑。还有这里帆要粘上去。啊？笨手笨脚的。什么鬼？我不搞，太烦了。这是你上的颜色啊？有点不是很好，也是上。上的怎么这么烂？这一块是怎么回事？这一块空白的。哦，忘记了。哎呀，有啦。这个要好大的耐心来做呀，没有耐心的小朋友是做不了的，要好大的耐心。乐乐就是没有耐心，所以任务交给了另外一个人。那这终于最后一步了，就粘这个骷髅。终于做好了，你们看，这是我的皮皮虾乐乐号，这是我的天秀号。你们觉得哪个船好看一点呢？